把你的萌娃让给我。想得美吧，我可是皇家公主开局。等一下，我跟你换，虽然我只是个平民宝宝。不要换，虽然公主开局表面风光，但是过于嚣张会被赶出皇宫，沦为乞丐。平民家的宝宝就不一样啦，天资聪慧，勤奋上学，一不小心就超过皇室公主，带你连升三级。浮生未清歌，与你缤纷一下。